在这个人人都不愿意选择危险职业的世界，你竟然义无反顾地选择了牺牲率最高的消防员，徒手攀爬摩天大楼，奔赴火海，红色身影震撼所有人。每一个职业都值得我们尊重。苏白要用自己的行动向所有人宣告，哪有什么岁月静好，是他们在替你们负重前行。快抓住哥哥的手！你就是选择消防员职业的那个苏白。是，苏白前来报道。这次是国家大力支持的节目，隶属于政府管理的危险职业全在其中，目的就是为了筛选出来那些可以承担起社会责任的人。社会风气也越来越倾向于安于现状，很多年轻人不再像曾经老一辈人一样信奉付出才会有成。这次是一次具有危险的挑战，你确定还要加入？我愿意，定不辜负队长的信赖。精气神不错，我带你去领衣服。今天训练已经结束了，下午会有消防课程，你跟着听听。这是前来参加挑战的队员苏白，后面半个月将会跟着我们一起训练，行吗？这么瘦的小伙子，到时候真有火灾了，谁能有精力照顾他？谁说不是啊？他扛得动水袋吗？我看够呛。前世身为消防员的我，这些根本不算什么。你在干什么？那些是消防装备，没经过系统训练，你不要动那些东西。队长，我就说这次的节目不靠谱吧，这不是给我们添乱吗？我们吃的这些苦，一般人他能受得了吗？对于背后传来的呵斥声，苏白并没有理会。苏白一边向远处水袋跑动，一边将怀中的消防作战服穿戴在身上，瞬间又冲向训练楼。4秒啊！4秒，穿戴装备用了4秒。妈呀，这他妈不是打破记录了！所有人只看见一道火红色的身影，在一节一节的楼梯内不停穿梭，时不时伴随着队长韩立的大喊：2楼3秒，3楼7秒，4楼10秒，10楼42秒。随着秒表的停止，众人也是呆愣在原地，每个人都感觉脑瓜子嗡嗡响。怎么也没有想到，这个青年竟然现场给他们来了个负重攀登10楼。42秒跑上10楼还负重，我服了，尼玛这是人！42秒负重上10楼，下次宝宝就我自己发现了吗？你们快看，这苏白上完10楼，竟然连粗气都不喘，这家伙不是人啊！我他妈42秒滚着下10楼时间也不够啊！消防员一身装备足足有15公斤，再加上呼吸器以及3个水袋，这重量绝对超过了70斤。负重攀登10楼，这是消防员考一项非常重要的考核项目，同样也是最难的2个项目之一。不错，果然是个好人。如今苏白已经用实力争得了所有消防员的认可。首先，我们恭喜苏白第1天的挑战顺利完成，可以说超额完成。再就是消防员这个行业最大的挑战，并非是这些训练，而是火灾现场扑救以及搜救。苏白，我很期待你接下来半个月的表现。每一个职业都可能创造奇迹，而今天的奇迹属于苏白。属于这个唯一敢于挑战危险职业的青年。系统的能力果然强大，完美级的职业卡居然有这样的威力。在曾经负重攀爬10楼，哪一次上去不是气喘吁吁，甚至感觉肺都要炸了？就这样，还是曾经那具健壮的身体。没想到今天以这具有些柔弱的身躯，不仅挑战负重攀爬10楼成功，甚至打破了记录。根据刚才的表现，这个家伙平日里必然经受过这样的训练，否则的话不可能有如此优异的表现。没想到啊，竟然扮猪吃虎！你小子，消防员每一项的考核的记录，都代表着在火场中可以有更加充足的时间救人，哪怕是提高1秒，这1秒的时间，甚至就有可能多救一条生命。这是与死神在赛跑，每一分每一秒都弥足珍贵。快穿戴装备！新兴马路出现车祸，司机因疲劳驾驶导致车辆发生碰撞，马上有爆炸起火的迹象。所有人迅速行动了起来。妈，你怎么样？你坚持住，救护车马上就来了。无数围观群众望着远处浓烟滚滚的汽车，不停转头望着远处的马路。怎么还不来呀？到底有没有上报消防局？司机还在里面，咱们不能看着，必须要赶紧救出来。别活腻了，油罐车都冒烟了，随时都有可能爆炸。不行，我们得再后退，一会真的炸了，别波及到我们。就在此时，远处传来警笛声，众人赶紧让开了路。一名队员跑进一段距离，看了汽车一眼，只见里面有一个人也在不停挣扎，奋力想要推开上方的车门。但是无论怎么努力都无法。给我装备，来2个人救人。一道身影迅速越过众人，丝毫没有停留的冲进了浓烟中。他妈的，这是谁？没有命令冲进去干什么？是那个今天来参加挑战节目的苏白，是他冲进去了。这里是现场，不是模拟考核。再来2个人，跟我冲进去，把那个家伙拖出来。苏白站在汽车前，看着里面被困的司机，一个箭步跳到上，使劲拉拽了下车门，发现整个车门已经变形，完全卡死在里面，根本无法打开。救救我！求求你，救救我！我还有老婆孩子，我不想死啊！车内不停传来司机的哀求声。苏白摸起一旁的断裂的铁卡，使劲的砸在挡风玻璃上，玻璃应声而碎。情况紧急，苏白此时也顾不得锋利的玻璃碴，徒手将玻璃扒开，半个身躯钻了进去。就在这时，韩立几人赶到，看着苏白背着司机站在车上。好样的，所有人撤离，准备灭火！你知不知道你没有经过训练，就这样直接冲进去要面临的是什么？我只知道这样他就可以
秋雨系统在这里提醒各位勤劳的司机朋友们，挣钱虽然重要，但是一定要困了、累了停车睡觉，千万不要疲劳驾驶。你的家人在等你平安归来。同时也致敬在火海中不停穿梭救援的消防员们，以凡人之躯比肩神明，致敬每一位消防员战士。他明明是第一次出任务，却能徒手爬上30米高的校园楼，不仅任何防护措施都没有，甚至在攀爬过程中还能向队友打手势。原来楼顶有一个女孩半只脚已经跨出来拦他，看的人揪心死了，我都不敢看了，一点防护措施都没有，万一要是出事的话，这小伙子不也完了？苏白，你赶紧给老子下来！好歹你把防护带穿上。这家伙每一次就不能提前打个招呼吗？一言不发就冲上去了。小晴啊，你快下来吧，不能跳啊！你要是跳了，妈怎么活啊？小晴啊，爸年纪大了，真的受不了啊！你要是走了，那我们老两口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啊？妈就说你上次领回来那个男的不是个东西，果不其然。爸妈，女儿对不起你们，我没听你的话，女儿对不起你们。小姑娘，人生路还长，没有什么过不去的门槛，有什么事情你说出来，我们总能解决的。你们不要过来，再过来我就跳下去。千万别想不开，看你年纪跟我女儿都差不多，正是容易钻牛角尖的时候。其实有时候想想，哪有那么大的事？听叔一句劝，咱们下来好不好？叔跟你保证，无论有什么事情，都能给你解决。你看行不行？几人看着眼前才20多岁、风华正茂的女孩，万一跳下去，更何况这里是他们的辖区，发生跳楼事件，对于社会影响也非常大。无论如何，今天也不能让这个小姑娘跳下去。你们不会明白的，我就是个傻子，我已经没脸活了。爸妈，女儿下辈子再孝敬你们。女孩的另一只脚也跨了出去，韩丽按到一声不好，不要命的冲向了气体，女孩父母直接昏死过去。苏白将双脚勾在防护栏里面，维持住整个身体的平衡，深吸了口气，望着上面掉落下来的少女，心里计算着距离，直到倒数结束之后，猛地张开了双手，一股巨大的冲击力袭来，苏白咬紧牙关，双腿那里传来钻心一般的疼痛，怀中的少女还在不停挣扎，试图摆脱开苏白，甚至一口咬在了捆住自己的胳膊上。感受到胳膊上传来的剧痛，苏白感觉自己牙齿都要咬碎了，就算是这样，仍旧一声不吭，硬生生抗了下来。所有人望着现在的场景，同样也傻眼了。搁在一般人，恐怕早就松手了，怎么可能默默忍受？小姑娘，人家这是冒着生命危险在救你啊！牺牲的消防员中，就有很多是这样救人死去的。很多时候，活下来的是被救助，死去的反而是消防员。突然，苏白支撑双腿的防护栏一边竟然松动了，听着上方传来防护网断裂的声音，苏白咬紧牙关，别动了，再动我们都要掉下去了。屁大点的姑娘，你能碰到什么事？值得你跳楼？这么多年的书都白读了，太让人看不起了。废物！果然，小晴一听之后，情绪更加激动。我不是废物，你还不是废物，只知道跳楼的废物。两人争吵的声音很大，底下的街坊邻居全都傻眼了，实在没想到这个剧情是怎么发展的。不过，两个人在争吵的同时，小晴再也没有挣扎过。谢天谢地，这消防员也太难了，紧要关头居然能想到这种办法。咱们都小声点，这吵着吵着，说不定就把小晴说通了。反观小晴的情绪也是平静了不少。我被人骗了，他骗了我，明明只说爱我一个人的。被骗了就被骗了，谁年轻还不碰到几个渣男了？不用理会就好了，竟然还跳楼！你觉得你用生命会让他悔恨一辈子吗？你错了，不会的，用不了几天，他就会忘了你的。你这会抱着我爬上去，哥今天就跟你去，给渣男泼粪怎么样？看着小姑娘点头，苏白悬着的一颗心终于放下来。就在这时，两人身躯猛烈晃动了一下，只见楼上的防护栏竟然整个脱落了下来，两人直直向下坠落。一定要落在垫子上，求求你了，一定要活下来，活下来，绝对不会有事。苏白紧紧将少女抱在怀里，迅速将身躯翻转过来，让自己在下面平淡的接受着这一切。随着一道沉闷的声音响起，所有人不忍的睁开双眼，当看见落在气垫上的两人，整个人群沸腾。老天爷保佑啊！这个消防员小伙子真是好样的，最后关头竟然还把小晴推到了上面。真是我们的守护者呀！女孩父亲则是一把拉着苏白的双手，泪流满面的道谢。站在一旁的小晴此时低头羞愧的站在一旁。没事，这是我们应该的，人没事就行了。不过你们小区这个防护网该修整了，太不结实了。换，我们马上就换。就在这时，一群消防员从楼梯口急匆匆冲了出来，看着苏白两人安然无恙的落地，每个人也松了口气，连忙跑了过去。苏白拍了拍眼前小姑娘，脑门一响，身体发肤，受之父母，更别说轻易放弃自己的生命了。这不仅是对自己不负责，更是对家人的不负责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怎么可能有过不去的坎？去吧，回去拿个桶去。拿桶干什么？去啊，没有桶怎么装大粪啊？用手捧着去啊！哦，我们还真的去啊！当然了，一天天的，渣男也该收拾收拾了。幸好今天这个小姑娘没事，要不我们这里可就出大新闻了。我以为你是为了劝我才这样说的。废话，说到做到，我在这里等你，你赶紧拿去，弄完了我还得回消防队。队长，咱们现在怎么办啊？收队还是跟着去学校啊？肯定收队啊！怎么你们还想跟着去？苏白可不是消防员，
出事了也不用负什么责任，你们跟着去是不想干了。韩立无语地看着众人，带领着众人迅速登上了消防车，望着向学校走去的人群，韩立眼神中也露出一丝心疼。如果不是穿着消防服，他甚至都要跟着去见识见识。他也没有想到，这个苏白在那样的条件下，竟然都把那个少女救下来。现在去履行承诺是应该的，一条人命给一个人泼粪，而且还是个渣男。孰轻孰重，一目了然。秋雨动画在这里提醒大家，身体发肤，受之父母，更别说轻易放弃自己的生命了。这不仅是对自己不负责，更是对家人的不负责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怎么可能有过不去的坎？遇见渣男一定要远离，千万不要去自寻短见。他在烈火逼近的生死关头，竟毫不犹豫地选择牺牲自己，一把抓住惊魂未定的队员，怒吼一声，狠狠抛了出去。队长，快走！活下去，别忘了答应我的。紧急集合！紧急集合！所有人20秒时间立刻到楼下集合。有重大任务了吗？不清楚啊，只是听到紧急集合就赶忙过来了。韩立深吸了口气，表情严肃地看着众多队员。刚才接到通知，因为天气炎热的原因，位于秦城南部的荒山突发山火，上面要求我们在2个小时之内抵达，参与扑灭山火行动，全体都有。是，所有人检查装备，30秒之后出发。火势险峻，山火无情，所有人都注意安全。我希望去的时候我们是20个人，回来的时候仍旧是20个人，一个都不能少。听明白没？听明白了。众人迅速转身向消防车跑去，苏白同样在其中，不过脸色异常难看。如果说消防员最怕碰到的是哪种火灾，山火绝对首当其冲。山火顾名思义是一种发生在林野难以控制的火情，希望这一次火情没有那么严重。苏白背着装备坐在了众多同事身旁，每个人都表情凝重，显然明白扑灭山火的危险性。苏白，你上来干什么？下去，你不是专业的消防员，不用跟着我们去冒险。这是山火，不是普通的火灾，到时候情况复杂，随时都会有牺牲的危险，你快下去。没事，我也是经过专业训练的，你们能去我就能去，我不是消防员怎么了？难道就不是你们的队友吗？不要这么悲观，大家都会活着回来的。行，到时候你跟在我身边，无论如何我也不会让你出事。烈日炎炎，滔天的火焰将半个天空都染成了红色，黑色浓烟将这一片区域笼罩。无数附近的村民站在山林下方，惊骇看着上面燃烧的熊熊大火。距离荒山最近的几个消防队已经全部已经没有什么战前动员。所有消防战士下车的一瞬间，便悍不畏死，扑向火场。都给老子压上去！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小心头顶上的树枝。附近小镇消防队队长王建军此时整个脸庞上全部都是黑灰，冲面前的队员不停嘶吼，每一次嘶吼，干裂的嘴唇都会有鲜血渗透出来。队长，我没水了，距离不够了，水不足了，怎么办？后方的支援来了。王建军表情一怔，回头看了一眼铺设的水池，不知不觉间，他们消防车内储存的水竟然已经用光了。突然，眼前炸起一团火光，一棵大树轰然倒塌，众人只见烧得通红的树干轰然倒在了队长站立的位置，一群人连忙冲了上去，只见队长一条腿已经被压在了树干上，正在奋力的挣扎。不远处再次亮起火光，他们刚刚扑灭的地点竟然再次燃烧了，眼看着马上就要燃烧到脚下，每个人都瞪大了双眼，顾不得滚烫的树干，直接将手贴了上去。忍住，把树干抬起来。你们别管我，快走！队长，不用管我，赶紧带着装备撤。听清楚没有？都给老子带着装备撤下去！给司机说，就近装满水，速度马上起风了，一定要赶在起风之前把火势控制住，要不整个荒山就完了。听明白没有啊？队长，那你我什么我？老子当了一辈子消防员，最后就是死在这里，也没什么。别忘了咱们的职责，都给老子撤下去！火势又复燃了，这大树你们几个人抬不起来的，快走！不能让你们这群孩子在这里冒险。你们都是消防队的主力，以后还有大好的年华，还能救助手足的人。走，回去给你嫂子说，照顾好闺女。走啊，听命令！我们走。几人做出了艰难的决定，嘶吼一声，咬着牙抱起水袋，迅速向后方跑去。其余几名队员早已泣不成声。好样的！你们都是好样的！此时，王建军脑海中闪过2个身影，眼神中满是不舍，不自觉地流出了眼泪。突然，不远处传来一声炮轰，只见一道火红色身影，如同一只猛兽一般，飞速穿过火海，来到王建军身边，迅速用双手抓住压在队长身上的树木。你干什么？看着直接冲到自己身旁，双手抱着滚烫的树干就要抱起来的青年，你们是哪个消防队的？赶紧走，火势马上就要蔓延过来了，来不及的，这不是一个人能抬动的。小伙子，你还年轻，话未说完，就已经把树木抬了起来。叔，你赶紧爬2步！王建军连忙双手抓着地面，艰难向前挪动了2步。苏白一句废话也没有，扛起地上这个队长，赶紧又向山下冲去。荒山上，苏白握着水枪，红里二牛站在一起，两人小心翼翼，一步一步向前挪动。二牛，你水源还有多少？充足，不过恐怕我们再不能向前走了，水袋距离不够，很可能一会需要物理灭火了。苏白听后咬了咬牙，
这也是山火难以扑灭的主要原因之一。没有水源，消防车就是再能装，也不可能源源不断的提供灭火水。然而就在韩立这边不远处的山林，正有一道火红色龙卷风在缓缓成型，卷着无数燃烧的火苗，直冲天际。快撤，快撤！一时间，所有人步步的许多，迅速向后撤离。队长，放下我吧，你们这样速度太慢了，会害死你们的。别废话，你小子平日里三竿子打不出来一个屁，今天怎么了？还扑上来？老子能把你背出去。队长，龙卷风马上就要来了，你背着我，跑不出去的，求求你了，放我下来吧，我不要拖累你们啊！你别说了，说把你们一个不少的带回去，就一个都不剩。有这个力气，赶紧帮我看看周围还有没有我。韩立此时也不知道其余队员情况究竟怎么样。他这个小队并不是距离龙卷风最近的，还有2个小队，位置比他们还要危险。现在除了呼啸的风声，再也没有听到任何队员的声音。就在这时，眼前几棵燃烧的大树轰然倒塌，挡住了2人的去路。一会你抱着头落地的时候，就是爬也要赶紧爬下。不，队长，你放我下来，我留下来，你自己能出去的，你出去啊，队长。别废话，听命令，再婆婆妈妈的，今天咱俩都死在这里了，出去记得替我给兄弟们道个歉，我食言了，没把你们都带出去。再就是逢年过节，记得替我给我妈上个坟，拜。秋雨动画在这里提醒大家，人人把好消防关，有备无患保平安，强化消防安全管理，预防减少火灾发生，增强防火安全知识，提高自防自救能力，火灾无情预防先行。他明明是第一次参加山火扑救任务，就奋不顾身地冲进火海，一把抱起被山火包围的队友，拼命地向山下跑去。你怎么这么傻？你又不是消防员，你一个挑战者，冲进来干什么？你傻不傻呀？傻不傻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我不能见死不救。队长，我没受伤，能背你出去，你坚持一下，可能要被火烤一下。怎么会这样？站在山脚下的总指挥捶胸顿足地嘶吼着，里面还有几10名队员啊！怎么会这样？队长，除了距离近的一些消防员及时撤离了出来，其余很多消防员已经被困在里面。总指挥连忙冲了出去，站在山下，看着眼前火势冲天的场景。这一次难道会牺牲这么多的人？你们小队出来了没？王二狗呢？他出来了吗？出来了，在地上趴着呢。还有那些小队没出来了的，帮助救火的村民出来了吗？都出来了。那还有什么队伍没出来呀？赶紧查查。好像没见杭城消防队的人啊。对了，我记起来了，他们灭火的位置就在龙卷风附近。不会，闭嘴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他们一定还活着。就在此时，只见远处2个身影在拼命地向这边跑。李二牛，这是苏白旁边那个李二牛。众人连忙跑了过去，将2人搀扶着走了下来。其余人呢？你们出来了。苏白呢？韩立呢？队长被困在里面了，他最后把我抛出来的是苏白接住了我，但是他冲进去救队长了，都怪我，要不是我受伤，他们不会，我对不起他们，我对不起他们。苏白死了，杭城消防队18名队员全部牺牲了。噩耗如同惊雷一般在众人脑海中炸响。不可能，我不相信，从5楼掉下来都没事，怎么可能会牺牲了？我不相信。18个人啊，都是英雄，你们都是英雄啊！所有人都不相信，那个什么事都冲在第一线的人就这样牺牲了。就在这时，总指挥的对讲机响了起来。找到了，在龙卷风的边缘位置，捕捉到了他们的身影，他们还活着，还活着。太好了，他们还活着，还活着。没想到是这个少年不停在火海中穿梭，找到他们每一个队员，将所有人都聚集在了这里。苏白，你自己能出去，别管我们了。是啊，火势越来越大了，咱们就凭手里这点水源，根本不可能坚持下来的。你快自己出去，这里就你没有受伤，完全可以脱离危险。对，听我们一句劝，你不是消防员，只是一个挑战者，跟火灾做抗争，这是我们的职责，哪怕付出性命也必须要完成。你不一样。众人一边拍打着蔓延过来的大火，一边不停劝说旁边的亲友。当初节目组找到我们的时候，都以为是开玩笑，来的时候看你弱不禁风的样子，说实话是真的不看好你。你快走吧，你活下来以后能救更多的人。我能带你们出去，说到做到。如今龙卷风不再移动，我们马上就出发。你们相信我，绝对可以一个不少的带你们出去。此话一出，众人皆是无奈的低下头。从最初这个苏白就想要一个一个将他们背出去。先不说大火了，就算是没有火灾，一个人背着17个人从山上跑到山下，谁能有这样的体力？更何况到处都是大火，随时都会有生命危险。他们实在不愿意苏白冒这个风险。行了，别废话了。苏白从兜里掏出新手礼包赠送的爆发药水，瞬间只感觉全身充满了力量，也不再同众人商量，抱起旁边的韩立，转头如同一阵风一般，眨眼就冲进火海，留下一群人在原地面面相觑。这什么速度，都要出现幻影了啊！既然这样，他妈的，咱们也打起精神来，赶紧灭火，坚持到苏白回来。对，能出去一个是一个，我最后一个走，为你们压阵。你们都有家庭，我一个孤儿，无所谓。放屁！你不是还有女朋友？一群人使出最后的力气，奋力拍打着旁边的火焰。无论如何也不能辜负苏白的心意，哪怕最后失败，他们也要为苏白争取能够恢复体力的地方。一个挑战者都能做到这个地步，他们如何能不可能？他娘的，真是好样的！你们坐稳了，今天老子就跟这个龙卷风耗上。
一群英雄绝对不能就这样死在这里。每个人的心都系在了那个在火海中不停奔腾的青年。树木坍塌没有阻止他的脚步，狂风肆虐没有消磨他的斗志，高温烈焰没有让他后退过一步。这道穿梭的身影牵动了所有人的心，无数人都在祈祷这个青年可以完成救人的奇迹，将所有英雄全部活着带出来。苏白，不行，放我下来吧。没事的，我能坚持住。出来了，出来了，休息会吧，求求你休息一会吧。就是啊，喝口水行不行？就是铁人也坚持不住了，来回8趟了，再这么下去，你会活活累死的。苏白什么话也没说，转身又冲进了火海。每个人看着在火海中再次消失的身影，泪水瞬间模糊了双眼。多少次，这个青年被飞舞的树枝撞倒，咬牙再爬起来的场景，让每个人都心如刀割一般。你别管我了，我一个孤人，死就死，不值得。别废话了，坚持住。其实苏白现在也全靠一股意志力，身体明显已经透支完了，哪怕是用过体能药剂改善过很多之后，但是往返上山下山18次，再牛逼的体能，到现在也已经坚持不住。苏白，谢谢。谢什么？咱们是队友。咱们是队友。一会不要抬头，别乱动，有火焰掉在身上了，记得提醒我。苏白已经坚持超过5个小时，5个小时内从来没有停下超过10秒钟，吸气、憋气，冲进火海，不停重复相同的动作，在火焰中狂奔需要付出多大的牺牲，王琦不知道，但是需要忍耐多大的痛苦，他非常清楚。一旦停下来，很可能速度再也快不起来，自己死了也就死了，绝对不能让苏白因为自己就这样死。秋雨动画在这里提醒大家，多做善事就会得到好报，坏事做多了会受到惩罚。积善逢善，积恶逢恶，与人为善，福虽未至，祸已远离；与人为恶，以爱心对待别人的人才能得到别人的爱，为别人造福的人才能有别人为己造福。他第一次参加高楼救援任务，就违反了消防员的行为规则，在队友的严厉呵斥下，他却一意孤行。原来几分钟前接到报警电话，某某小区发生火灾，已经接连的发生2次爆炸。快，大家注意安全。云梯呢？云梯怎么还没进来？队长，云梯进不来啊，小区的路都被堵死了。我操，什么情况？里面的情况怎么样呢？上面的火势太大了，出事的那2层楼是被人租出去当仓库用的，也不知道他们堆了什么东西，居然会连续爆炸。快赶紧去查查租户的信息，到底都放了些什么东西。妈妈，我好害怕，消防叔叔什么时候才能来救我们？小五别怕，消防叔叔肯定会救我们的。虽然他嘴上安慰着自己的女儿，但是心中却十分惶恐。毕竟人在天灾面前就显得十分弱小。队长，大楼的主体结构出现问题，必须马上找到存活人员，否则可能出现倒塌。队长，不要犹豫了，我们必须上去救援啊！以我为鉴识，所有人成立自行列队，火势很严重，大家千万不要逞强，不行就立刻退下来，明白吗？明白。街道办的群人是不用来检查的吗？居然让他们在住宅区堆放了这么多杂物，这真是要人命！楼梯刚上了一半，一声剧烈的炮声又从阿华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他本来想推脱掉，突然腿上传来剧痛。就你这还没事？你坚守别动，等着下面的人支援。苏白，你还能行吗？我可以。那你跟着我继续往上去。虽然黄东来也很想出一份力，但他也明白，在火场上不听指挥的人不行。2人开始慢慢深入，火场越是深入，火势就越大。队长一边不断的打量着四周，一边不断的打开外人。有人吗？我们是消防员，是过来救你们的。有人吗？2人继续前进，推开一扇扇门，不过同样没有任何发现，就连可能性最大的厕所也一无所知。他们没有休息，立刻向着10楼进发。大火在苏白他们搜索8楼的时候，已经开始向上飞。妈妈，我怕，怎么消防员哥哥还没来？我怕。别怕，肯定来，一定会来的。他都不知道自己已经将这句话重复了多少遍，越说他心中就越没底。妈妈，我们会不会就这样死在这里？我好怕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消防员哥哥们马上就来了。他的手紧紧地抱着你，心中是无尽的懊悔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小五，是妈妈害了你。然而，就在他也准备坚持不住的时候，一声有些朦胧的呼叫从外面传来。有人吗？我们是。有人吗？我们是消防员。原本疲惫到极点的精神瞬间清醒过来，已经到了极限，没办法动弹的身体似乎也有。小五，小五，快醒醒，消防叔叔来救我们了。消防员叔叔真的来了吗？说完，他扯开嗓子，大声呼救：救命！这里有人！救命！救命！一边拿起地上的勺子用力敲打着墙壁。苏白突然转头，好像听见了一声细微的敲打声，但他发现其他人似乎并没有察觉。是我的错觉吗？不对，敲击声很规律，不像是东西燃烧的声音。队长这边好像有幸存者。几人连忙跑了过去。浴室，是浴室，里面有人敲击墙壁。浴室里面有幸存者，里面有人吗？我们是消防员，我们现在要开门了，你们先退后一点。有人，靠得近了。众人果然发现门内传来了一个女人的声音，语气十分微弱。苏白拿起消防斧，手起可落，1斧、2斧、3斧。这家伙不是没有训练过吗？怎么对消防斧头这么熟悉？随着门的打开，众人看到小小的浴室内已经被黑色的浓烟占据，可是范围连1米都没有。看到出现在自己眼前的高大身影，黑色的厚重消防服，凌厉的眼神，他顿时喜极而泣。刚被困的1个小时，
简直是他人生中经历过最绝望的日子。小五，消防员哥哥来救我们了，我们得救了。苏白看着眼前的女孩，察觉到了什么。女士，请立刻松开你的女儿，让我先看看，她很可能只是昏迷过去了。你这样抱着很容易让她缺氧情况加剧的。拜托，一定要救我女儿，只要你救了她，你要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别急，先让我看看。苏白眉头越皱越紧，心中也越来越凉。怎么没有脉搏？不可能没有脉搏的呀！就在他准备要放弃的时候，一丝微弱的触感从指尖传来，苏白顿时一惊，有脉搏，还有脉搏。女人脸上也有了笑容。真的吗？我的小五真的没事吗？放心，没事，大人没有问题，小孩子缺氧性昏迷，现在急需治疗。苏白一手抱起只有8、9岁的小女孩，一手扶着女人走出浴室。虽然小女孩本身只有几十斤，但是苏白身上穿着的装备重量也有几十斤，这样一算，他身上的负重量就有上百吨了。苏白，你的呼吸面罩，按照队里面的规定，呼吸面罩不能离身，你赶紧戴上。之所以有这个准则，是因为太多的消防员因为将自己的呼吸罩摘下，导致窒息昏迷，甚至直接死亡。这是队里的规定，立刻给我戴上去。女人听到队友的话，脸上瞬间露出了惊恐的表情。行了，我心里有数，下面的火情早就被控制了，有浓烟也就2层的事情，就1、2分钟的事情，你现在挡着我，还不是让我吸入更多的黑烟吗？苏白背起女人，抱着小孩，拼命地向外人巷跑去。下去的路程倒是有惊无险，到了医院，医生立马过来接住了小女孩。经过初步检查，没事，吸入过量一氧化碳，可能还有一点点缺氧。小朋友的耐受能力比较差，还好送的及时，要是再晚一点就麻烦了。现在只要到医院吸氧1、2个小时就能醒过来。苏白脸上露出笑容，擦了擦额头的汗水，戴上自己的呼吸面罩，就准备重新返回。秋雨动画在这里提醒大家，封堵消防通道等于谋财害命，火场穿行声要低，逃生选择跑楼梯，切莫着急乘电梯。消防通道就是生命通道，请勿占用。报告，本次救援任务出勤24人，归队22人，缺勤2人，请指示。什么？怎么会少2个人？报告，缺勤的是卢俊生队长，还有苏白。卢俊生都是队伍里面的老人了，怎么会这么糊呢？他们怎么知道天台还有人？苏白说的。然后卢俊生队长就跟着上去了。几十个人拦不住2个人，你们真是！所有人立刻上车，赶紧撤离，这里不安全了。话说到一半，爆炸再次传来，一股热浪将地面上的杂物吹得到处都是。那卢队怎么办？对啊，苏白也在里面。许立国闭上眼睛，他也很想把2人从里面救出来，但现在显然没办法。就以这个大楼的倒塌速度，多进去一个救援，只不过是多一个送死的罢了。所有人立刻撤离，救不了也不能救，已经搭进去2条兄弟的性命，我不允许你们再冒险。但是有人想要反驳，队长立刻冲到他前面，双手抓住他的消防服，将队员提了起来。立刻撤退，没有但是。周围的吵杂声瞬间被他的怒吼压了下去，众人一个个跳上消防车，向着远处的安全地带跑去，感受着脚下不断传来的颤抖。苏白露出释然的笑容，眺望着正在向远处撤离的消防车，眺望着那些被隔离在远处的吃瓜群众，眺望着那天边被夕阳染成橘红色的彩霞。突然，一个大胆的念头出现在他的脑海。对，或许可以，反正都这样了，何不放手一搏？想到这里，他豪迈的哈哈大笑起来。他快步走到方明磊的身边，直截了当的说出自己的想法。你的意思是，你先跳过对面的楼，然后我把孩子丢过去，你把他们接住。怎么？怕了？怕？笑话，谁怕了？说完，他就向着天台的另一边走去，摆好了起跳姿势，没有发令枪，没有准备，没有的倒计时。苏白像是离弦之箭一样，向着天台的另一边走去。就在此刻，时间仿佛静止了一般。想到前世曾有个好友问过他一件事：苏白，如果2分钟之后就是世界末日，你会干什么？任性的做一件事，做一件自己想要做却永远不会去做的事情。苏白的身影正好和橘红色的太阳正那一刻给所有人的感觉是，难道世界上真的有超人？这一幕让在场的所有人毕生难忘。随着众人的震惊中，苏白也瞬间一口鲜血喷了出来，他没时间顾疼，瞬间朝队友喊去：快，没多少时间了。他有些后悔，这样的事情该自己来做，而不该让一个刚刚入伍没多久的小年轻去承担这样的。没事的，叔叔现在就将你送过去那位大哥哥身上，你千万不要害怕。你现在就是超人，可以在天空上飞翔，但是在飞行的时候，你的手脚千万不要乱动，不然就会从天空中掉下来哦。也不知道他们有没有听懂，不过他很乖的点了点头。地面的隔离带外面，所有人都挤成了一团，都想尽可能近距离的看到几乎不可能发生的事。他先是抱起年龄较大一点的姐姐，摆起姿势，用尽全身力气将她抛了出去。苏白看着从对面大厦飞过来的女孩，全身的注意力被她催发到了极致。这次的抛线比训练的时候要紧张得多。女孩稳稳地落在了他的怀里，巨大的冲击力将苏白直接带飞。方明磊看到孩子被成功接住，立刻松了口气，随后也没有任何警戒，再次抱起那个更小的妹妹。妹妹表现得和姐姐一样乖巧，这让他心中也十分放心。随后再次摆起了同样的姿势，同样的眼神，瞬间发力抛了出去。刚到半空，他的手脚就紧张的到处乱动，并且发出了撕心裂肺的哭声。原本如丝般顺滑的抛物线，
也被他的紧张打乱。苏白的视线死死地锁定女孩的身影，大脑不断预判着她可能出现的落点。苏白纵身跃出了天台，一手抓住了向下坠落的女孩。苏白尝试发力，将女孩甩上去天台，可是无论怎样发力都起不到作用。随着手掌的慢慢脱落，苏白转头看向女孩，心中有些不甘。明明差一点就可以把所有人救下来，自己也能功成身退，为什么偏偏就在最后出现这样的事情？难道就要这样死去了吗？就在他闭上眼睛准备迎接死神的降临的时候，一声沉重的落地声从头顶。别乱动，我把你拉上来。没错，正是刚刚从对面跳过来的方明磊。一定要抓紧了，别在关键时候掉链。天台上，苏白和方明磊肩并肩，两人发出劫后余生的大笑。行啊，我以前还没有见过像你这么有种的。对了，认识这么久还没问你叫什么名字呢？我吗？苏白，第1中队第3小队的。好，我记住你了，苏白。突然，系统的声音在苏白的脑海中响起。本次救援人数5人，本次任务评价完美，你完美的拯救了所有被困者。应已开启身体数据面板，身体数据化，非致命伤害，不会立刻致死。肢体可以通过物品恢复，效果会自动主观化合理，不会被人怀疑。2火场视力+1，3火焰抗性+1。苏白被一瞬间刷屏的系统信息震撼住。身体数据化，这样在我之后的救援工作共就可以救助更多的人了，太好了。请问这位消防员同志，有感觉到哪里不舒服的吗？苏白感觉自己的视线开始变得模糊，随后彻底失去了意识。见到他昏迷过去，所有人都惊呼一声，以为这次救援的英雄出现什么问题。没问题的，只是晕过去了，这是正常情况。咱们先把这位消防员同志给送回医院做进一步检查吧，他身上那么多伤，估计要休息一段时间了。队长看着手下收集回来的报告，简直气不打一处。苏白舍生忘死去救人，网络上居然还能出现那么多喷子去诋毁他的行为，都什么玩意？瞎写什么东西？什么叫敛财100万？我都检查过了，苏白已经和直播间签订协议，打赏的90%都捐到了国家消防基金里面。如果苏白真的要敛财的话，何必这样去做呢？还有这条，你们看看这条，什么叫罔顾生命？如果苏白那时不那样去做，那2个女孩就会死在那里。不过这件事大家也别在网络上或者朋友圈里面发布任何信息，也别去争论什么，上面会有专门的公关团队去处理这。秋雨动画在这里提醒大家，柔软的舌头可以挑断一个人的筋骨，语言有时候比暴力更能伤人，语言有时候会成为凶器，和刀子相比更深、更锐利的插入你的心。夸奖的话你可以脱口而出，诋毁的话要3思而后行。雪莉，救我！大哥，我的腿被夹住了。大哥，快救我！等一下，我将你的前挡风玻璃打碎，你抱着头别被玻璃划伤了。苏白环视一圈，立刻从地上捡起一根被撞断的护腿，直接砸在了挡风玻璃的角落。苏白被玻璃扎刺得满脸是血，就算这样，苏白也没有停下，更加疯狂地敲打玻璃，挡风玻璃应声而碎。他也顾不上玻璃碴子，直接将手伸了进去。随着车门的打开，司机的情绪也稳定不少。谢谢大哥救命之恩，我陈润发感激不尽。先别急着谢我。我先把你送到安全地带，你先忍一会，医护人员马上到。队长，我这边出现了重大的车祸事故，10几车连撞，我现在的位置位于3环往2环方向开的高架路的环头，赶紧叫局里的人过来，有车辆被挤压，可能需要用到大型的起重机。队长听到后，整个人都要炸了。什么大型连环车祸？对，但具体车辆里面有什么我还不清楚。我现在先过去支援，你们赶紧派人来。小兄弟，千万小心。他也很想过去帮忙，但是脑海中又有另外一个声音告诉他，要是救援途中他出了什么事，有可能导致整个家庭可能也因此分崩离析。无奈的低下了头。好，没问题的，我可是专业的。非常抱歉，没能和你一起过去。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责任，你作为一个普通的司机的责任，就是将车辆尽快开远，不要阻碍后续的救援。而我作为一位消防员的责任，就是把受灾的群众平稳救出。话落，苏白就头也不回地向着事故地点走去，看着前面着火的车辆，他却感觉到有些麻烦，自己手上没有工具，没有液压计，也没有冲锋锤，要用手把那些变形的框架砸开，简直痴人说梦。可他现在也顾不了那么多，直接把头探进车窗里面，发现女孩的大腿已经受伤。你赶紧动手啊！看什么看？没见过美女士啊！我的双腿都快被压断了，你还在看什么？小心我告你猥亵！我知道了，肯定是看我开的车不好，就觉得我没钱不愿意救了是吧？苏白在听到对方无端的指责的瞬间，是很想转身就走，然而他却没有这样做，因为他知道作为一个消防员，并不能以自己的喜怒哀乐去决定去救生。每一个被困现场的幸存者都需要被人同等对待。这位女士，如果你还想让我尝试救援，就麻烦闭上你的嘴，否则我可能会考虑先救其他人再回来救你。消防员是一个职业，却又不全是一个职业，更代表着一种责任和责任。你先别动，我先试着拉你出来。然而他刚刚用力，女孩就发出杀鸡一样的惨叫。痛死我了！你这是在谋杀，你这是人身伤害，你这是故意杀人！听到女人的尖叫，他立刻就松开了手。这下苏白是真的犯难了。他无奈叹了口气，不是他不救，而是没有任何工具，根本就没有工具，还是等消防大队那边过来再让他们救你吧。你先别乱动，要是不小心压住大腿的血管，很可能会让整条大腿坏死。不到1秒钟，就从尖声乱叫的泼妇变成了楚楚可怜的失忆。大哥，我错了，
我不叫了，你再试试，你别走啊！苏白却不愿意和他纠缠，一定不要乱动，消防队马上就到。随后向着其他需要救援的车辆赶去。经过了20分钟的努力，苏白在救出了汽车司机、保姆车的5人后，又成功的帮助一辆蓝色小货车的货车司机逃离了驾驶室。苏白心中不禁有些欢喜，按照这次的救援实在太简单，上一次的救援可是9死1生，又是爆炸又是大楼倒塌，差点就直接被埋在几十层楼下，经历了千难万险。然而他的高兴并没能持续多久，后面的车辆就冒起了烟，看着电池冒出越来越多的飞烟，听着旁边的车辆里面女司机疯狂的尖叫。队长怎么还没来？都过去了小半个小时，居然还没到！就在苏白内心天人交战的时候，旁边传来了吱滋滋的喷气声。苏白定眼看去，看到了一个有些熟悉的人。我这不是看这边冒烟了吗？我车上有2个灭火器，就想着赶紧过来帮一下。你腿都受伤了，要是等下发生什么危险，你跑都跑不掉，赶紧给我撤退到围观群众的那里。我这不是想帮忙吗？让我帮帮你吧。你赶紧给我回去安全的地方。就算你不想想自己，那总得想想你家人孩子吧。要是你这个顶梁柱出了什么问题，他们可怎么办？但是你不也是在救人吗？没有什么但是，我是专业的消防员，救火救人是我的职责。你是一名普通的司机，你能给我送来2个灭火器，就已经尽了你所有的责任。现在你的责任就是保护好自己的安全，明白吗？那小兄弟你也自己小心一点，千万不要去抢。你说什么？浓硫酸？浓硫酸怎么能进入市区的2环？特么到底是哪一个公司干的狗屁倒灶事情？立刻给我通知安全执法局那边的兄弟，给我去这个公司给我查掉。整个消防车的玻璃都被许立国的怒吼震得瑟瑟发抖。哪家公司这么大的胆子，敢在市区内运这种东西？对了，张文信，你立刻通知在现场救援的苏白，一定要避开那一辆运送危险物品的车辆，里面装的是浓硫酸，万一泄露了，那可就麻烦了。收到。不会吧？苏白才刚刚出院，不会就出事了吧？越想他心中越紧张，想到前几天苏白疯狂大胆的举动，指挥开快点，我怕苏白那家伙又要乱了，别到时候什么装备都不穿就直接去处理装载2级危险物的运送车辆。队长，我也想开快啊，但是这下班时间人太多了。队长下意识往旁边望去，周围的车流确实很挤，即便消防车已经开了警笛，周围的车自觉地让开一条通道，但是道路还是相当的堵塞，毕竟能听到警笛的只有这附近的一批车辆，等这批车让开了，又要等下一批车辆开，行进速度可以说是相当的慢。这时电台也响起了紧急通知，现在播报，临时插播一条消防通告，地至市3环线和2环线的高架桥路段发生严重火灾，请各位车主朋友尽量避开3环线和2环线的连接区域，需要途经该地段的司机可以选择迎宾大道以及环城大道进行通过，为消防队留出生命通道。另外，请事故地点的群众立刻自行撤离，不要围观，不要停留。另外，本台得知车祸现场内有一辆大型的运载浓硫酸的危险车辆，可能已经出现泄漏，请附近生活的居民谨记。秋雨动画在这里提醒大家，人有3急，开车千万不能急，文明行路，路畅通，平安回家，家温馨，安全是回家唯一的捷径。听到警报声，先别管消防车从哪个方向来，先把车速降下来，随时准备停车，让其优先通行。第1小队直接去检查侧翻的运输危险物品的车辆是否有泄漏。第2小队、第3小队立刻进行救援被困群众，还有第3小队的队长，赶紧把你的那个队员给我抓回来，先让他休息一下，看他累得都站不稳了。是，明白。原本第3小队的张文信还想埋怨几句，责怪苏白怎么连电话都不接，但是在看到他通红的双手之后，埋怨的话到了嘴边却一句都没能说出去。你先回去休息吧，这里交给我。苏白双手上涂满绿色的青草膏，这种青草膏是国家中医院特别为消防员研制的。休息了几分钟，感觉手上的灼痛已经完全被青草膏缓解，苏白立刻戴上防火手套，向车祸现场赶去。之前的伤势还没好完，就这么3天的功夫，怎么这么早就出院了？报告许队，我这伤势看着严重，其实都是皮外伤，其实昨天就好的七七八八了，主治医生让我多休息1天，所以今天才出来。火场救援千万不能意气用事，上次的救援已经非常冒险，不是每次运气都这么好的，留着有用之身才能救更多的人。你明白我说这话的意思吗？明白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走吧，一切小心。是。1、2、3，起！再来，1、2、3，起！不行啊，张队，太重了，得等吊车过来啊。等什么？再等里面的人就要没气了。众人闻声转头，苏白已经快步冲到几人身边。来啊，看什么？几人虽然惊讶，苏白怎么只休息了几分钟就加入了队伍，不过事态紧急，大家都没有心情讨论这件事情。准备，1、2、3，起！其余几人一起发力，原本侧翻过来的车辆终于有了动弹的迹象。几人看到了希望的曙光，立刻使出吃苦的劲，终于将被压着的驾驶室翻了过来。指挥，提升，苏白给我顶住，千万别给我松手，不然造成2次伤害，就神仙都没办法。兄弟顶住啊！我要放手了。话音落下，队长已经将手拿开，其他3个负责承担重量的人也立刻发出闷哼声。苏白也感觉自己手上的力量突然变得沉重起来。
他先是双手用力，直接将车门框拆下，把车门丢到一边。他探身进去检查着司机的情况，司机的伤势要比他想象中的还要严重，小心翼翼地将司机从座位上抱了出来。他没敢把人抱得太远，生怕颠簸造成2次伤害。人虽然是救出来了，这双腿是铁定废掉了。胡说什么？自己作为一个消防员，可不能说出这么过分的话。无论司机之后怎么样，起码自己这些人是及时把他救了出来。好了，赶紧去下一辆车进行救援。另一边，第一队正在检查着装载了3吨浓硫酸的运输车。妈的，这群家伙真是要钱不要命！谁说不是呢？3吨浓硫酸都敢运进市区，这是在找死吗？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没听过吗？走过道和走市道距离可不同，一趟下来，光是油费都差了大几十，就为了这几十块，把大家的生命安全都置之不顾了。一趟几十，10趟就几百，这1年下来就不少。你们这群兔崽子，这是不要命了是吧？3吨的浓硫酸在身边，还敢跟我在这里聊天？对，队长，这里不对劲，有气体泄漏的声音。几人齐齐看向他。队长，这漏气程度还不小，咱们该怎么办？其他人立刻检查还有没有缝隙，千万小心。明白。经过一番仔细的检查，卢俊生检查缝隙的双手都有些发烫，他感觉浑身上下都是一种锋芒在背的感觉，似乎自己随便打一根就可能成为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许队，这里是第1小队，经检查，怀疑车辆的车厢内挡出现微裂，暂时不知道微裂的程度，不过已经有气体开始释放。石灰车和运沙车还有多久才能到？另外，我申请最少1车氢氧化钡粉末。这么严重？非常严重，情况可能比我想象中的还要恐怖。要是真的爆了，我不敢想象这3吨浓硫酸的威力。行，我立刻让他们改变救援秩序。另外，熟石灰和沙子已经在半路上了，不过太堵了，可能还要20分钟才能赶过来。20分钟才到，黄花菜都凉了。许队，你就不能让他们加快一点速度吗？拜托，你又不是不知道现在是什么时间，能20分钟内赶过来已经很好。至于你要的那1车氢氧化钡粉末，我只能想象已经不是常备物资要多久真的。挂断了对话，他无奈的只能抬头望着，深吸几口气，平复内心的躁动。谢应龙，你和我留下守着这里，其他几人回车上，把车上的那几个沙袋全部给我搬下来。明白。等几人走远了，队长才淡淡开口：阿龙，没有怪我，把你留下来吧。这里就你和我经验最丰富，他们几个还差得远，不是我和你守，难道找他们几个菜鸟吗？我们尽量靠着对面车道的位置，一旦出现意外，立刻向旁边撤离。明白。而此时的苏白也在一边救人，一边思考着到底怎么破解这个骗局。他看了一眼自己空空如也的善良之处，不禁有些后悔，自己确实不应该早早的把善良之花了个干净，不然现在就可以在商场里面兑换一些消防物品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一股刺鼻的酸味涌进他的鼻腔，一时间现场陷入一片混乱，到处都是痛苦的。戴上呼吸罩，小心酸性体气体泄漏。然而消防员身上有呼吸面罩，但是那些被困在车祸现场的群众却没有。如果换作平时这些被困车内的群众，只需要关上车窗就可以抵挡这样酸雾的攻击。但是连环车祸后，现场就没有一辆车是完好无损。况且货车周围还是撞毁情况最严重的夹心地带，别说完好无损，这附近要找到一块没有破损的车。秋雨系统在这里提醒各位勤劳的司机朋友们：文明行路，路畅通，平安回家，家温馨。挣钱虽然重要，但是一定要困了、累了，停车睡觉，千万不要疲劳驾驶。你的家人在等你平安归来。同时也致敬在火海中不停穿梭救援的消防员们，以凡人之躯比肩神明，致敬每一位消防员战士。